今年这中秋节的生意也真是邪了门了，你们说白酒卖不动也就算了，怎么现在连月饼都卖不动了？白酒卖不动还能说它价格虚高，但是月饼的价格也不算高啊。看看现在逛月饼的人还没有商户多。今年的月饼卖不动了，一人选择远离月饼，月饼呀也开始慌了。中国经济持续下行，消费不振，中秋节前夕月饼成了中国经济的晴雨表。月饼销售崩盘，原本是月饼、茅台等商品的销售旺季，今年却一反常态，价格不升反降，市场一片死寂。难道大家都不吃月饼了吗？今年中秋啊，不仅是旅游业不景气，就连月饼都严重滞销了。月饼专柜消失，代工厂做三休一，这种新闻一刷一大堆。昨天有个做月饼生意的客户来找我贷款，据他所说啊，今年的月饼生意是肯定要亏钱的。就单说一点，以前各个商场都要搞活动送月饼，今年这种类型的订单连咨询都没有。听完这个客户的抱怨啊，我是很理解他了。不单是月饼，只要不是刚需的东西啊，现在都面临着供大于需的情况。我国内需疲软的问题已经非常严重了。在深圳一家星级酒店负责餐饮业务的李霞告诉《时代周报》，往年的销售季，一个周末的早茶时间段能卖出100-200盒月饼，今年周末能卖出个10盒月饼都算不错了。以前一口气能买10盒月饼的客人，今年才买2盒，还要还价。李霞二季度以来就感受到了市场消费意愿的减弱。据她观察，今年来酒店办升学宴、满月宴的顾客明显变少了。即使是百宴席，往年客人会选3000元一桌的菜品，但今年不少客人预算都下调到了1600元一桌。来喝早茶的客人人均消费也从往年的300元降到了今年的约160元。早上9点钟哦，你看这两条街卖月饼的人花花都没得一个，营业员比买月饼的人还多，不好搞哦，今年子这个生意。一家5人月饼的商家告诉记者，现在月饼的优惠打折活动很多，9.99元人民币买10个，个头比较大，比拳头大。一家做了10几年的广式月饼源头工厂商家表示，马上快到中秋节了。以往每年一天卖几万个月饼，至少卖到几千万的营业额，现今一天只卖1万多个。该厂商说，目前他们厂里推出买2个送2个，也就是到手4个的优惠活动。之前厂商从未做过如此大的优惠活动。现在的人可真是清醒的可怕呀，房子车子降价了也卖不动，马上要过中秋节了，酒水卖不动，大闸蟹卖不动，连月饼呀也没人买了。今年的中秋的月饼销售真的凉凉了，你看走了半天都没看见一个客户，哎，这好不容易才看见一个人在这里订月饼。往年要是中秋节前的一个周末，那商场里面的人非常的多。不少酒店人反馈月饼销售不佳，更有工厂反馈今年出货量只有去年一半。中山一家酒店做销售的小林称，他今年的销售指标是700盒月饼。据他说，所在酒店今年的销售目标是4万盒，现在酒店全员摊派卖月饼，如果完不成指标，可能还要自己掏钱买。冷清的市场直接冲击到了代工厂。林峰所在的工厂承包了深圳多家星级酒店的月饼代工业务，今年的市场行情让他感到无所适从。往年节前半个月是销售高峰期，生意是最火爆的，工厂忙得凌晨都在出货，但今年订单量明显少了，工作强度也降下来了。广州某大型月饼代工厂的销售经理张昭也坦言，月饼市场不如往年，因为没订单，有些厂家现在是上3天休1天，隔天就可以出货。从业8年的他，客户遍及广东省内数十家酒楼，往年中秋前2个月酒楼就开始陆续下单，但今年大家都在观望，直到中秋前1个月才开始下单，订单量整体下滑了 20%。 往年这个时候各个酒家已经卖完一批货在追加订单了，但今年光把手头的货卖完就够呛。分析认为，今年月饼和茅台酒类的市场出现反常，折射出中国经济活动萎缩，民间消费降级。
整个民营企业的盈利情况营运情况都比较糟糕的。中秋节除了这些民间的一些礼尚往来之外，很多是民营企业之间的送礼啊，这种互相之间那种企业活动啊，都需要大量的礼品。那现在这企业基本上都在生死线上面挣扎了，也没有这个方式再去消费。大陆博主王先生说，本质上就是经济变差了，钱难挣了，老百姓捂紧口袋了，原本一些维护关系的走动没有必要了。月饼销售中占据主导是企业团购，但受到中国经济大环境的影响，现在许多行业低迷，不少公司倒闭或裁员，大部分民营企业营运情况很糟糕，相互之间的送礼和员工福利都大幅减少。还能维持的公司也不得不减少开支，因此对月饼的购买力锐减。过去这些企业都会因客户往来在中秋节送月饼，大部分中高端的月饼都是作为企业间互相送的礼物或员工福利。什么情况呀？这还有几天就中秋节了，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人越来越少，越来越安静了，营业额也越来越低。熬了两个小时，营业额高达104米啊，老铁，这大街上就跟台风吹过的一样，好冷清啊，老铁。以前临近中秋的时候都忙个不停，大街上好多摆着卖月饼的，今年连卖月饼的都少了，看来这个生意是越来越难做了。老铁，一个字难搞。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今年的月饼是格外的冷清，我没有感受到任何一点节气的味道，让我们这些开小店的也迷茫了。普通民众层面，对于一般老百姓来说，现在失业率比较高，大部分人都面临欠薪或者是房贷车贷等，所以没有太多非必需品的消费。大陆民众刘先生说，中秋忙了俩礼拜，还上房贷和车贷，成本一两块钱的月饼，里三层外三层给你包装上，一看特别高大上啊，你就像拆盲盒似的，拆了半天里头就小小的几块，包装比月饼都贵。现在老百姓降薪裁员，车贷房贷孩子上学的，哪有闲钱等着你收割呀？啊，贫穷限制我的想象力，有一款礼品月饼啊，零售价3000元一盒，里边装了大小10来个月饼，从里到外6层包装，铝盒上这块雕龙，那块绣个凤来，你就说这月饼还有实用功能吗？啊！今年的中秋显得格外静悄悄，以往热闹非凡的月饼市场，如今却呈现出一片冷清之态。月饼为何卖不动了，成为大陆网络近期热议的话题。网民表示，月饼不好卖，说白了，大家口袋没钱了，有钱那不随便尝几个？现在大家口袋紧，谁去买那些好看难吃的月饼呢？你要面子，你去买吧。挣钱不容易，里子更重要，现在的人活得越来越通透了。今年经济确实不景气，以前美心月饼好抢手的，现在经销商也都在吐槽说卖不动了。大陆一名视频博主爆料称，许多中国月饼里的咸蛋黄是假的，人造的，含有大量化学制品，大量人造咸蛋黄在市场上销售，里面含有各种化学添加剂，价格低廉，机器一个小时可以生产10万粒蛋黄，你还敢吃吗？网民也吐槽中国一些月饼商家为了牟利造假，不顾及消费者的健康。上中秋节了，酒卖不动，大闸蟹卖不动，月饼也没人买了，长春老字号某某镇的业务员啊，背着10000盒销售任务到处求亲拜友，因为卖不出去，车间工人干一天休3天，老百姓都觉醒了，会看配料表了。这么大一小块月饼啊，10几种添加剂，你这一口月饼下去，嘴爽了，各种病都在医院磨刀霍霍等着你的，谁还敢吃啊？有个网友说啊，3年前买的月饼好吃了，到现在变成木乃伊都没坏，他说这辈子啊都不再吃月饼了。也有那网友说啊，一盒月饼动不动就卖大几百，月薪3000的我就他妈不配吃月饼。有那大几百，我买几斤排骨啊，我炖一锅全家吃一次，它不香吗？网友表示，卖不动是因为大家都不想送月饼，的功能早就不是吃，而是送了。这两年工厂倒闭，人情往来又变冷淡了，因此月饼就卖不动了。今年很多企业月饼都不发了，二叔公的厂都不发月饼了，每个工人封了个小红包就算了。还有网民表示，这个中秋月饼白酒都要卖不动了，旅游也旺不起来了，因为2亿的股民加基民很不爽，变着花样割吧，割不动了。可能是史上消费最差中秋，白酒月饼统统卖不动了。感觉今年热搜最多的就是某某为什么卖不动了，
还不是没钱呗。有网民在网上晒588元一盒的月饼，华丽的包装里有两块月饼，吐槽啥也不说了。88的月饼啊，看看哈，这都是什么样的呢？这是已经这样给你拆开的，这是。啊，这个拿下来一层是吧？啊，这个拿下来一层，底下是这样式的。说了就贵在五斤上，你看，嗯，就这么个玩意儿搁在这里边，588，588，哎，588，看到没有？嗯，没有了，这就没有了，这底下，底下就没有了，这底下就没有了呀。这是588的月饼啊，啊，这黑松露的，这是黑松露的，齁甜齁甜，好嘛，好嘛，哎，啥也不说了。中秋节前，不仅传统食品月饼卖不动了，酒类商品市场也是一片哀嚎。因为临近中秋节，再加上10月1日长假期，所以每年进入八月以来，中国传统白酒销售就进入了金酒银石的销售旺季。但是以茅台旗下各大单品为代表的名酒的市场价格并未如往年一样价格普涨，茅台连续两天崩盘，一天市值蒸发超过565亿元。分析认为，今年月饼和茅台酒类的市场出现反常，也是民众消费降级，中国经济大衰退的缩影。现在你这个经济大环境确实不好，顶层企业个人户口里面都没得钱，消费流动性太差，目前不是消费降级，而是基本上没得消费了。